来下一个。阿秋，大神来了。Rochka, he danced like an animal. He has a very, very unique style, and I really like it. 他每次跳都感觉很野兽的感觉。大家好，我是 Gaka and I'm a hip hop freestyler. I hope we're gonna kill this competition. Rochka， 还蛮厉害的，像捡到宝一样。我觉得他应该可以跟布布一较高下吧。I know Boo Boo. We've been dancing against each other since a while. I know he's a really dangerous challenger. I was waiting for that. 那么接下来，好，是六子龙。For me, I just wanna present really myself. What is different? What we don't have in this competition? 第二季我来的时候，我是一个人的，是唯一的一个老挝的选手。然后我今年带了另外一个黑马过来，期待吧。His Chinese is perfect. Yeah, my Chinese perfect.Yeah， 好稳，太稳了。哇！这个怎么能定住啊？他都没有支撑，他纯靠手撑起来，有点反原理啊！哇 ，How to do that？ 太厉害了，谢谢。最后那一招哇，真的看得太……那一招非常的惊艳，比较有自己的 style。哇哦，变态，太棒了。总结来说，男生的话比较猛，然后女生的话带着可爱的感觉。接下来哪位老师上呢？
なんだっけ？ユーリが行きたいです。ユーリが行きたいです。最初はグー、じゃんけんぽい、アイコンショー。你好。你好。我是ユーリ、我来自リベン。はい。你好。何でしたっけ？你很帅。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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es。ユリがこの言葉を忘れないうちにユリも覚えたい。你很帅。帅。OK。我爱你。谢谢谢谢谢谢。愛してるよ。Hi. I love your style. Oh, thank you. Lei さんが結構真剣に見てくれて、可愛い、可愛い、褒めてもくれるし、すごい盛り上がってる感じで。During my dancing, he was dancing with me a little bit. I was so happy. 接下来下一位。I knew her for a long time. She's so girly and like kawaii. 我是伊布基。伊布基。我来自日本。Okay. 我是一名。忘了。我是一名陈。我是一名全能 dancer。哇。全能 dancer 厉害，伊布基。你最喜欢吃中国的什么食物啊？火锅。回锅肉。回锅肉。嗯。哦。好吃，好吃。レイさんは。かっこいいよ。レイさんはもうちょっとかわいい人間のかっこいい。准备完好了吗？怎么说？準備はいいですか？準備はいいですか？Okay, DJ, 3, 2, 1, drop the beat, come on. Guess you back in the house. Heels click clacking about. Fine, fresh, feminine style to 11 on divine. So heavenly, gentlemen, sweat, it's down, across the board, no doubt. Body like wow. She about to get in this trap. Titty show, plentiful, fish and queen. Just about should be criminal. Don't make sense for a bitch to be this and down. Rock to the side, what is that sound? Watch me drop, drop, drop into the ground. Wait for the four, drop to the floor.跳得好，他是不是很厉害？棒，厉害！哎呦，世界冠军！哦，世界冠军说，哦，那证明我的眼光还是对的。太棒了，太棒了。She was like that cute girl with a strong arms. It's going everywhere, and this is so clean at the same time. Oh, I'm a fan for real. Like, the way she look, it's killing me. I love that so much. 那一 v 一、二 v 二、三 v 三、五 v 五，你选什么呢 ？Three on three.伊吹さんに何か印象に残っていたワーキングダンサーはいますか？いやーもう AC だと思います。OK 下一位 AC。Let's go AC AC AC。你好，之前有见面。对 KOD 上面。对对对对。呀，有缘分。Yes。他是见证了你呢。冠军的人。
对，就是用我最棒的英文，就酷酷的。开始你的表演。Okay, DJ alone, drop the beat. Basic. Oh my God.これやってずっとボボボボボでピンたまにアインしてね、なんか一番印象に残ったのは AC さんのあのワクワクしてバンバンってやったんですけど、それがもうびっくりしました。本当にすごくて第一次这么近距离的看你跳，真的哇好快啊。谢谢。你有想自己就是参加二 v 二或三 v 三什么位置吗？觉得我在 Seven 上会比较好，如果要去的话。OK， 好。很炸 ，AC 老师一直很炸，然后他的 Viking 一直很有力量，然后我觉得可以对阵 Ibuki， 我觉得肯定是一张王牌吧。Ibuki はきっと戦うことが大好きなので、その時はわ AC がいる絶対に AC と戦いたいという気持ちになりました。非常的期待。OK， 那我接下来想看叶老师。哎，叶英，这次面对狗狗啊，还有黑莲不死，你觉得会有压力吗？开心啊！开心。干嘛的？干嘛的？因为金上优上也是我老师，对，就是其实有改变我风格，就是算是一个转折点。啊，对。有頑張ってたよな。いや頑張ってた。でもやっぱりそのなんだろう、まあずっとデビットの踊りは見てるから。嗯。其实对我来说啊，我会很想可以再跟 Healthy Boy 去，金上优上他们一起，有合作的机会，可能可以一起出 routine 啊什么。Let's go.Let's go！ 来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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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K，DJ alone drop the beat。Wow！ Yeah！ Oh my god！作为老师有什么点评吗？黑莲不是 Good job, good job, man.
デビッドはまあ可愛いからなんかね、ほんまの感じピュア、ピュア、本当にピュアな気持ちで、うん、まあダンスに関してはあいつは本当にこう、うん、すごい真面目に本当にね、うん、本当にダンスが好きで取り組んでるから、うんうん、デビッドが踊ってて、ほんで俺も一緒にこうパッて踊ったらめっちゃ嬉しそうにまた踊ってきて、じゃあナイス。那我接下来能看二位。俺ら。ああ、はい、ちょっと待って、wait。おお。金さん、ユウさん、他们也是儿时的邻居， okay. 从小一直这样子配合过来，所以他们的那个默契的程度，全世界有目共睹嘛。去年我也在那个王一博街道，我记得当时有一个拉克，好像也跳一个作品，然后弘扬直接就 call 他了嘛。但那个作品其实就是 Katy Bush 的。我喜欢原创，你如果扒别人的东西来跳的话呢，就很不 respect。大家好，大家好，大家好，我是 You， 我是 Jin， We are Hilton and Bosch from Japan。僕らあの。僕らにあの2人一緒に20年以上、踊ってきました。今日は僕らのヒルタンボッシュのスタイルをぜひ見てください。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お願いします。我也是从小看你们的视频，因为小时候也是跳，我学 Lucky， 然后从小看你们的视频，你们真的是。哦，谢谢，谢谢，谢谢。Can't believe we're in the same team.Man. Is this crazy? We get to look at them, but I can touch them. Not right now, but yeah. Let's go! Woo! Let's go! Jinja, Yusa! Jinja, Yusa! Jinja, Kappade! Kappade!好自然啊！赛高的是，刚刚就他们同步那一瞬间，我就觉得已经炸了，你知道吗？在现场可以看到这一场，太爽了，好好看，太狠了，经典，太帅了！第一次亲眼见两个人的同步率能够达到那样，就很震撼。就随便一个 luck 一个 point， 就是那个感觉，两个人的默契度吧，太好了。哇，那么多年了还能跳。跳的这么齐哦，谢谢谢谢。那你们知道我们上半场要对战的是那个 GoGo Brother， 你们会觉得有压力吗？如果说派你们二位去打那二位的话 ，No problem， 大丈夫，哎，大丈夫。俺らが GoGo と別のブロックになるし、なんかすごい面白い。組み合わせっていうか、なんかこれ以上ないようなね、なんか面白いなと思って本当に。Go go！ 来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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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 go bro！Let's go！
I think the group is all, like I said, they are like Japanese legends. They are amazing dancers, the performance. They are inspiration for many dancers in the world. Many people was watching their video. For some people, they're one of the best looking dancers in the world. Let's go. わお、太棒了、太棒了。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トニーさんがいて、その下にゴーゴーさんがいてっていう、彼らの血がヒストリーだから、歴史がここに流れてるから、もちろんダンスは上手いけど、でももっともっと歴史的な人たち、それを見れるだけでも本当に幸せなことなんですよね。うん。有的人你跳舞就是炸，有的人跳舞呢画面好看，有的人跳舞呢帅，但 Girl Brothers 不是。他让你看到这个文化，那个武功啊，就是内功哦，只有时间的累积和文化的累积才能达到他们的那个高度。哦，嬉しいよね。でもそれは、そういうね言ってくれるのはすごく嬉しいです。ワンマン、ワンマンシャンバー、オリジナルロッキンスタイル、あ、大剣、大剣、中国的。关注关注！哇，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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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的，然后加入到我的团队哦。啊，为什么不翻译哦？うちのチームに入ってください。啊，那是我的荣幸啊。それは私の光栄です。啊，一比一，二比二，三比三跟五比五，你们想要？哪一个？啊，どうだろう。でも、maybe is it two on two？ 、yeah. そうだね。でもやっぱりヒルティもいるから、でツーオンツーで俺らツーオンツーで向こうはおそらく、ね、ヒルティは絶対出てくるだろうなっていう。ツーオンツーで来るなっていうのはありました。ありましたね。うん。你们觉得如果二 v 二派他们就是这两位去打勾勾的话，肯定很 OK， 大翻是吗？因为本身他们多年的默契程度，又加上他们 battle 这么多回，经验很老道。那勾勾也很厉害啊。まあ僕らも勾勾とは昔からね、うん、あの同世代を生きてきたじゃないけど、うん、あのねバトルもしたことあるし。そうだね。一緒に仲良くね今も勝負してるし、うん、確かにでもこういう場がないと、うん、ねこうなかなかないチャンスっていうかまあそうだね、うん、そうね同じね場所で俺らがそうやって戦うっていうかあんまりないもんね今はもう
所以说这两个人都已经是 Larkin 里面元老级天花板的人物了，如果能对上的话就太精彩了。我觉得唯一能抗衡的就只有小杰了，毕竟这是一个世界冠军。哦，小杰，那顶劲。赢了，真的你赢了你。没有没有，有点失误，我有个大招没有叫出来。有个那个看到了有点，看到了有点怕怕。看到那个，没事，下次。棒棒棒棒棒棒棒。传一传，传一传。吃吃喝喝，看下一个，啊！还把那个摄像机给别人打烂了，要赔的嘛，也对不对？所以说一下就没做，没做，但是那个音乐又在走，我怎么办呢？我就随意的做了一个动作，然后最炸的是炸了。大家饿吗？我准备了一些吃的，自嗨锅。饿。哇哦！哇！来ました。Our captain always buy something really? Yeah, for us. What is it like? 里边得要放水，要加热。哇，谢谢。还有。爱你。C'est quoi ce soir que je rigole? Que je la hack vite fait?It's chicken hamburger.Oh, nice. Thank you, brother. Next one. 老尼来了，老尼。Nielsen. Nielsen. Nielsen 大魔王，我跟你说，他跳 battle， 跟大家一个感觉都是在讲故事啊。这只手在讲这个故事，那只手在讲这个故事，对吧？就是无限反转。Old brother, come on! Madison! Wow! Hey!
有。哇，跳太好了。因为我之前我看过他的视频 battle， 但他的作品的时候你已经看，哇、哦、现场看还是不一样。近距离的你就感觉到哇、哦、他跳震的整个嘣嘣嘣震的以后还那么轻松吗，你知道他很轻松。我就觉得哎呀，这是一个舞者去跳舞的一个状态。So as you know, my name is Nelson. I'm a popping dancer, but I do many styles. Just that you guys know that I'm ready. And then, just let's go, let's kill it. 谢谢啊，谢谢，新年好。哦，就是 Nelson 是欧洲的 top， Arkisan 是亚洲的 top， 就是 top 中的 top。I was many times in Japan, and I battled a lot of Japanese dancers.And I think he's the only one that I lost. 还有谁想要上才艺？阿基桑！阿基桑！阿基桑！阿基桑，日本国宝级的 Papper， 中国大部分的 Papper 基本都是看着他视频的长大的。因为阿基他47岁了，而且他的你看他的那个机能哈、啊。基本上从那会儿他年轻时候跳的基本上没有变化。我觉得就是像阿基桑这样真的很厉害很牛，但接触之后反正就是哇天好可爱啊这个人。小看他不小看。嗯。哈哈哈哈。辛苦了，不叫。Thank you, thank you. Crazy, you said, you guys super energy. Yeah. 哇。还有吗？Machine. 对对对对对。你好 ，Mr. 一宝，我是阿基です。来自 Revamp， 我是 Popping and Street Dancer。嗯 ，OK。我想问，怎么保持哇？可以还这么年轻？谢谢 ，Maybe。Always wash my. 平时是会做运动是吗？毎日運動しています。トレーニング。哦 ，OK。声音大一点。OK。DJ Alone drop the beat。极限操作猛如虎。阿基桑，かっこいいね。自食睡的，哇，ヤバイ。极限操作猛如虎，这是谁帮你选的？僕の友達が教えてくれました。哦，虎のように強く。哇，太猛了，真的，刚才太猛了，すごい。这也太厉害了吧，40多岁了。阿基桑太元老了，他的武林比我年纪都大了，就还能够参加比赛，然后还有那么的活力，那么的年轻，我觉得是一个很好的事情。阿基桑どっちが一番行きたいですか？僕は三対三が行きたかったです。僕は47歳で、あと何年バトルできるかわからないから、できるだけ強い人と
ぶつかりたいですネルソンとは一回3年ぐらい前にバトルしたことがあってだからもう一回そのバトルができることがまず嬉しかったのと運命感じました。如果你能看到阿基桑对内尔森，就是是绝对的世纪之战。OK， 大家辛苦了，辛苦了，刚刚真的很精彩，很精彩。好，大家来坐吧，一块儿讨论一下，大家有什么想法吗？搭配啊，就两个人啊，三个人啊，然后五个人的编舞啊，上半轮的人跟下半轮的人不能重复的。我觉得大家真的要想想。在哪个排兵布阵？排兵布阵，你们觉得他们会派谁出来？先猜他们的阵容。对那个韩庚对吧？温塔有没有觉得就是第一首歌里面的五个人哪些人比较适合？我觉得必须你有一个很好的一个策略，然后同时呢，你要对里边每一个人，然后每一个舞种和他的特点，你得有一个了解，就反正挺考验队长的吧，这个东西。第一轮的三 v 三的话，我是想让布布。阿基三三还有乔治去上的，一博，那个下半场，韩庚那边是有尼尔森吧？哦，那阿基三要上半场就出吗？哦，对啊，哦，我们各自的街区都是势均力敌的，但是你这个排兵布阵真的很有讲究，好难啊。第一首歌的主编舞是 Bunta， 然后我希望在排的过程中间 Chika 和佐佐是对称的，廖廖跟 Kabamba 也是一个对称的舞种，这样的话其实大家整体看着会非常的和谐，这个就是我说的这个对角线的重要性了，因为大家没有什么时间，五个人的那两首歌赶快去准备吧，加油，頑張ろう。頑張ります。頑張って。If we want to have a good strategy, we have to think about the team we're going to meet. 但是这个问题是你永远猜不到对面是怎么样的。就是想我们搭配就行了，不用管别人。对对对，就是最重要就是我们的搭配。我的个人的一些观点，他们三个呢，三 v 三是最合适的。对，我觉得可以把他们三个呢，有两个是在一组，有一个在下半场拆开，因为我们上半场拿到三分，我们就全部晋级。我们下半场拿了三分就全部晋级哦，可以，所以稳稳的拿住三分，我们最强的三分，我觉得就 OK， 其他的就还好。Three versus three， 你们觉得派谁出来？三 v 三，我可以。Yeah。OK， 还有来吧 ，B boy， 我可以。OK， 韩宇呢？哎 ，Popping C 呢 ？C 啊 ，C 啊 ，Popping C，Popping C。作为新的队长，我觉得通过看到他们一个作品的话，不可能就全面的了解这个一个 dancer， 所以我觉得听他们的想法，这个是很重要的。这好难啊！想一想对面怎么样出最优解、最厉害的阵容就对了。我觉得张艺兴那边可能会出 Gogo， 所以说现在我内心想了两组 routine 的搭配，一个是。HB， 然后还有一个就是叶音老师跟阿伟做组合，这样两个 routine， 我就在想是他俩去对还是你俩去对。いや、でも僕らは本当どっちでも行けって言われたら行くけど。你要弄他。いや。やりやすいのやりやすいけど。そうやね。OK， 我们需要一个二比二。啊，我先说一下，明天二 v 二有 QT Boss， 这个真的很难。Gogo Brother， 哦，对他们，你们觉得他们会出哦 ，Gogo Brother 对吗？对。涛涛，你们可以吗？啊，肯定不行。Hip Hop 能配的，所以 Anissa 跟兔子 ，Anissa is every okay or no？ I think for me it's not good idea because tomorrow if Robert and me if I face to Gogo Brother， yeah Gogo Brother。Talk about the 3-on-3. My opinions is Ibuki, CL, Rochika. Can be good. Yeah, definitely. Ibuki 的他很全能，然后子龙的 power move 也非常厉害。Rochika
我觉得他应该可以跟布布一较高下。我觉得 Rashka 会去啊 Rashka 对，我觉得对他们肯定会派 Rashka。Rashka 去对布布 ，Rashka 对布布应该挺放心的吧？他是 Rashka 老师。哦，哇塞，老师打仔，炸了！但是 Rashka 也很厉害，但是也看发挥。这边 Breaking 有谁呢？凯哥、钢宝哦，还有 C6 非常好，非常厉害的，他也是 Red Bull BC One。He very famous. Yeah, C 六。He very famous. 好像他去霹雳无双的时候吓死人了，太吓人了。这边，哎呀，乔治有点危险，那边那个有点厉害哈。我觉得可以了，只能拼了，那没办法了。我是希望我们能稳稳的晋级，每个人都能晋级，这是我最希望的。OK， 今天大家真的辛苦了。Yeah, so now we go to get a practice with that music.OK. 今天晚上辛苦了，我们就去加油吧。OK， 我们来这里是干嘛呢？要赢。对，加油。OK。现在去练舞呀。Yeah, let's go, come on. Let's go. We went back practice and, I mean, no pain, no gain.他可以啊，他可以跳的，太谦虚。把框架改一下。可以，不，可以吗？可以啊。刚开始大家就讲这规则，讲那规则，感觉好紧张。我也希望说让所有人有一个放松的一个状态，轻松的状态才能出来更好的作品。对，要不这样，作为新队长啊，其实我压力挺大的。大家可能要知道的是，我从来没 battle 过，所以我其实很担心。以前在学习 locking 的时候，因为它比较碎片化的学习，没有像学 crumb 这么系统，真的是有点顶不住啊。今天呢，我们第一次出战。那这一次的出战呢，大家的比赛呢是为自己而战。我已经去考虑到要怎么排了。我叫的名字，请到这边。Go Go Brothers。你要马还是炮？炮吧。炮。Yeah。像和是我们的二对二。谢谢 Anissa. Thank you. Yeah, you can just maybe hold it. Okay. I don't think so. No, you can put it on your hand. Yes, okay, okay, okay. Perfect, yeah. 希望你们能在比赛的时候享受这个舞台，享受街舞。有信心吗？有，必须的。这就是街舞，就是玩。嘿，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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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勇闯天涯 Super X， 这就是街舞，街头争霸全球精英挑战赛即将开启，请大家准备出战。韩庚，厂牌之门，请开启。今天的 battle。就是玩。刘宪华，厂牌之门，请开启。One, two, three, four. I say ja, you say yo, ja, yo, ja, yo. I say ja, you say yo, ja, yo, ja, yo. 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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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加油。
王一博，厂牌之门，请开启。5, 4, 3, 2, 1, go！ 张艺兴，厂牌之门，请开启。等。街头争霸全球精英挑战赛正式开启，请四个厂牌入场。天猫搜这就是街舞 ，get 街舞同款潮品，潮流新品尽在天猫。小蓝瓶，开启勇闯时刻。本节目由12位的勇闯天涯 Super X 独家冠名播出，勇闯天涯 Super X， 够胆够 battle。 本节目由超多潮品的天猫联合赞助播出，潮流新品尽在天猫。红桃藜麦小蛮腰，国内国力超有料。本节目由料事才真的纯真特约赞助播出，本节目由 vivo S10 系列特约赞助播出，自然柔光人像照亮我的美。本节目由提神快嚼口味王的口味王槟榔赞助播出，提神飞快秒回状态，感谢美味持久可以嚼很久很久很久的血脉无糖口香糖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感谢街舞配五谷实力来炸场的来一份嗨之五谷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感谢为亚洲肌肤定制的专业彩妆品牌植村秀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感谢持久燃不停续航百公里品质保六年的绿源液冷电动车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感谢敢舞敢 battle 的百多帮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感谢全新一代奇骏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全面强大这就是 SUV。 感谢服装赞助商 Chapping 上阵 by Kumi SDC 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今天我们画个什么妆呀？我想画一个我用 Vivo S10 拍出来的效果，放大也能看得出皮肤的纹路。好的，明白了，让你自然的美。鸡哥带槟榔了吗？必须的，口味王槟榔提神很快，不然怎么秀翻全场？这么厉害，给你一个炸一下，特来劲儿。提神快，小口味王。今年是抽盲盒哎，如果自己选，你选谁？当然是植村秀小方瓶了，持妆持色绝绝子。看我的脸，一天都不暗沉，都不脱妆。谁？啊！全新一代奇骏，自信、自在、自由。不是，这就是 SUV。马上就要开始我们这一次比赛，首先为大家请上我们这一次三位国际评委，第一位是我们老朋友，让我们有请 Philip。 Philip 电影《舞出我人生》编舞师，舞蹈节目《武林争霸》与星共舞 WD 编舞师。第二位让我们有请 IC。 IC 法国 Just Dive 街舞大赛两连冠 ，Summer Dance Forever 大赛冠军。最后一位，让我们有请 Tony Gogo。太好了，男团冠军。Tony Gogo Locking 创始人之一，迈克尔·杰克逊御用编舞师。So legendary。首先，对战的是王一博队长街区。与张艺兴队长的街区，这个真的帅，这个 GGB 太帅了。首先进行是我们的 2 on 2的 routine 的 battle， 那么两边将会派出谁呢？张艺兴队长，我们要派出的是 Go Go Brother。然后 Go Go Brother 是很厉害很厉害，就他的 locking 界里面就是像神一样，就拿过很多奖。我有多少年没看过他俩白头。王一博队长，
王一博队长。夜莺 and 阿维。为什么他们不是 HB 啊？为什么？二 YR 有想过要不要用 HB 去打布布，因为这两个虽然碰在一起很好看。我觉得张艺兴那边可能会出 GoGo， 所以说我就在想是他俩去对还是你俩去对。那就讲我们就打 GoGo 可以啊。当时叶老师也说他们其实想跟 GoGo 去跳一下，因为这个机会太难得了，像那样的一个大神在那里，如果能跟他同台竞技的话，是一个舞者很开心的一个事情，所以说给叶老师跟阿伟的一个机会。其实他也知道 GoGo Brothers 是地表最强，但是他也特别的能够理解我和阿伟我们这样子特别想去对到 GoGo Brothers 的一个心情，所以他也非常的支持我们这样子去做。天一脸红了，耳朵都红了。两位队长对这一场 battle 有没有什么期许呢？王一博队长，享受这个 battle。享受这个 battle。 詹星队长，赛出风采。赛出风采。那想问一下选手有没有什么想说的？就是能对上 GoGo Brother 此生无憾。这么励志。我觉得参加这一季的每一个 locker 应该最大的愿望就是说能对到 GoGo Brother 的吧。We are GoGo Brothers、Ray and you よろしく。哎呦，哥哥抱的我要尖叫了！来吧。好的，请两位选手把你们的毛巾和项链放到这边。加油！那我来决定一下，哎，我们双方这一轮的出场顺序。Nice。由 GoGo Brothers 先出。 Let's go 加油加油。 OK Alone drop the beat。 Let's go。 Yeah Come on。 谁将先记一分 ？Judges， three， two， one。恭喜 GoGo Brothers！ 我跟你说，这个范儿一出来，绝了啊！太难了，一样都是难。那么接下来马上进行第二轮 ，Round two， DJ。哇呀！太狠了，很淡定，很淡定的
还没开始是吧？演员就是那个默契。好的，让我们来看这一轮 judges。太恐怖了。Three, two, one。恭喜 Gogo Brothers， 恭喜张艺兴队长。同样把掌声送给阿伟和叶英。叶英、阿伟可以了，还是觉得他们非常优柔，很好啊。我觉得夜莺不差，主要是他跟他们没气口，还没有太练好，还没有搭配那么久。阿伟 and his partner were good. I think they could be a little more tight, if I may say. The Gogo Brothers are tight. 我想先问一下夜莺和阿伟，在这一轮 battle， 其实这样的机会是很少的嘛，对吗？和 Gogo Brothers 一起来同场来 battle， 有什么样的感觉？真的没想到有这个机会可以在 battle 场上相遇，对，就很荣幸。然后真的太强了，那我也想问一下 Gogo Brothers 对这两位中国舞者的评价。もう前から知ってる、ずっと前から知ってる二人なので。バトルはね初めて今回やったんですけれども、もう想像をちょっと超えてきたかな。そうね、しっかり、うん、まあ気持ちでやっぱり踊る2人だから、うん、なんて技術ももちろんすごいけど、それ以上にやっぱりその音楽を楽しんで踊るっていう部分がすごい持ってる2人だから、それを存分にもう出してきたって感じの感じですね。ありがとう。好的，谢谢，再次把掌声送给两组选手。同样也恭喜张艺兴队长，有请您的队员去拿回属于他们的毛巾。哇，真好啊 ！No, so good, so good。其实。我们决定好我跟阿伟对 GoGo 的时候，我已经是抱着必死的决心了，但是我觉得只要我们尽全力展现出来我们中国 Locker 的味道就行了。然后我们这场比赛贯彻了第四季的一个核心，就是 Battle for Peace， Battle 不是为了赢，而是为了交流，这是真正的我觉得我们来参加这场节目的一个意义。好的，这只是第一轮啊，那么接下来马上要进行的就是我们
三对三的 battle。二对二没有把握，因为知道勾勾出来的话就肯定太难了。最有把握的是三对三。那么也请两位队长来公布一下你们三对三的选手出场。这个就要好玩了。张艺兴队长，我们这边是 Ibuki。王一博队长 ，AC。AC。我是期待的，因为他的底我是知道的，但是他不知道我的底。その時は、わ、AC がいる、絶対に AC と戦いたいという気持ちになりました。子龙。B boy George。乔治，乔治。人内心独白是这样的，我觉得子龙，我都没听过这个人。I think he is doing good too, but I cannot say like something make me surprised too usually.那来吧，那就玩一下吧。卡卡，我奇卡，我奇卡。布布。这场太炸了，太炸了。他们俩是师徒关系。I was waiting that long time, so many years, to dance against him again.And gets my teacher. 我们是总共最多五个 round 的 battle， 但是前三轮每一位必须要出战一次，而后两轮不限，先击到三分的即为获胜。来决定一下本轮的出场顺序。OK， we go first.Drop the beat. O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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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h. Stop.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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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top.
judges. Three, two, one. 韩国队长2-0 round three。Of course, Ibuki has speed. Ibuki came out ahead with it is because she danced more. AC was doing a beautiful job acting and performing, but needed a little more dancing. Round four! Where the love go? Where the love go? 5, 4, 3, 2, I let one go. Smile, I don't bluff though. Smile, I don't bluff though. I don't do, I let one go. Smile, I don't bluff though. I don't bluff, bro. Aiming at your head, like a buffalo. You a roughneck, you a cutthroat. You a tough guy. It's enough jokes. Then the sun died. The night is young though. The diamond still shines. You're the rough hoe. Where the love go? Where the love go? 5, 4, 3, 2, where the ones go? It's a free show. Put you front row. Talk your tongue, bro. Let your tongue show. It's a free show. Put you front hoes. That is still my favorite love quote. Put the gun aside. I sleep with the gun. I sleep with the gun. If she don't snow, put the blood, yo. Put the gun. If she don't snow, put the blood, yo. Where the love go? Trade the ski mask for the muzzle. It's a bloodbath. Where the suns go? It's a Swiss beat. Drums go. If she iffy, then the drugs go. If she simply double cup toast, I got a duffo full of hundos. That'll love go. Where's the uproar? Where the love go? Where the love go? 5, 4, 3, 2, I let one go. Wow, get the fetchy go. I don't bluff go. Aiming at your head like a buffalo. Where the love go? Where the love go? 5, 4, 3, 2, I let one go. Wow, get the fuck though. Bro. 5, 4, 3, 2, I let one go. Smile, get the fuck though. I don't bluff, bro. Aiming at your head like a buffalo. I don't bluff, bro. I don't bluff, bro. I come out the scuffle without a scuffle. Puff, puff, bro. I don't huff, though. Yellow diamonds up close, catch a sunstroke. At your front door, with a gun store. Not right, who's there? Is that where I won't go? Treat the jungle. Okay, ready? 3, 2, 1.
线是2-2。Round five, last round。精彩啊 ！Last round。Honestly, I think CeeLil is an incredible mover, right? CeeLil has crazy power, some of the craziest on the show. I think the reason for me that George ended up taking the battle was just because I think he stayed in the realm of the music. And I think CeeLil kind of abandoned the music completely to show his skills. 啊，同样把掌声送给张艺兴队长的团队。Good job, good job. 就是参加太多比赛，就输赢其实也，就是很习惯了，其实已经。但是能够赢的话，肯定是开心的，并且我是代表中国的选手，代表中国的 B 冠，那肯定是开心的，对。When I lost, I didn't feel that I'm lost. I'm just feel that my student dance very good, so he deserve to get the win. The other team, they were ready. So maybe I hope to have a revenge one day, because you know the battle for love is not finished. 现在总比分1-1。Thank you. Great job. Great job.那接下来呢，1-1之后就要进入到我们的5v5现实作品战。王一博队长，请先出你这边的阵容。孙林，然后坤，然后 AB， 小 P and 何耀俊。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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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因为我参加过一集嘛，所以我其实有一套编舞的思路。我们四个男生加一个女生，其实可以创造出一个场景和一个故事线。我们这个剧情的构造其实就是一个女生，然后拒绝所有追求者，奔向一博队长，对，这么一个就是这么一个情节。你要是这个样子，就是感觉像是去，可以吗？啊哈，对。排舞排自己舞排这么骚，春林是这样的，因为我们是坤、春林、我、小 P 还有 Eugene 嘛，我们其实能够跳一种风格的东西。哦，对对对对对。啊好看好看好看，这个可以吗？好看的，真的好看。OK 呀。我觉得我们东西很有细节，然后也很舒服，
效果还是蛮好的，胜算还是蛮大的。张艺兴队长，好，我们这边是编舞师是 Bunta， 然后是廖廖，然后是 Chica， 然后是拉拉，然后是左左。でジャンルが違ったりとかで、やっぱりその中でもこう全部一つにまとめていくっていうのはすごく一日ではもうできないなっていうふうに最初は感じました。ピピ、ピピ、ラララ、ゾゾ、チカ、チカ、ブンダ、ラララララ。我们有五个人，那有两个是日本人，一个是 Australia， 然后我跟左左是中国这边的代表嘛。其实他们的英文能力也没有到非常非常的好，所以可能有时候在沟通的时候会有一点点的出入。Yeah, this is too image about like this song when I first heard. Yeah， 意思就是说，就是他想要丢一些不一样的 idea， 然后你觉得听完这首歌之后有什么感觉？その時にやっぱり曲がスローだから。ちょっとこう落ち着いた感じだからどう攻めようかってやっぱりバトルだから攻めなきゃいけないし。ずずたたたたフォー、ずずちゃちゃ。でも次に繋がんないからダメだ。Sorry。なんかこのメンバーを見た時にちょっと華やかの中のこうクールさっていうのがちょっと出ないなっていうのをずっと自分の中でも悩んでいて。でその中でピンってハマったのがちょうど隣で MT ポップさんとレイさんが椅子を使ってダンスの練習をしてたんですよね。でその時にアイデアが出て、椅子があるならテーブルもあるよねっていうのでテーブルを使うともっといいんじゃないかっていうのでそこでリンクしました。我们这次很巧妙的运用了桌子去做演绎跟编排。でパンってひらめいたのが、文太くんがひらめいたんですけど、机を使おうってなったんです。それが一番ハイライトだったかなって。有请我们十位选手上交你们的毛巾和项链。Yes, this way. 左左。加油！加油！Got it.OK, DJ.
好的，非常精彩的两段起舞。那么接下来马上就到我们的裁判时间，谁将获得这一轮的积分呢 ？Judges, three, two, one. Yay! 好的，恭喜甘星队长。Abby, Kun, Chunlin, all that group. They sat in the pocket fairly well, but they didn't quite capture the spirit of the song. Where I think the other group, Lay's group, I think.Took a little extra effort with the table concept, and then when they did fall into the choreo, they really sat into the pocket and the groove of that song. So I think that's why at the end of the day they edged it out a little bit. But you know, both groups are talented. 也请您的队员拿回属于他们自己的毛巾和项链，同样把掌声送给王一博队长和他的五位队员。好的，现在比分是2-1，即刻发起率战。根据队长商议。本轮率战将出发一轮2v2 routine battle， 队长带一位街道选手出战，街道内其他成员可以做配合。DJ 放音后可准备15分钟。对，就是我跟一博商量嘛，就是反正就跳一首歌，一轮定胜负比较刺激嘛，双方都拿出最好的状态，就一轮嘛，对吧？没有必要铺垫那些东西，就可以直接来。好，让我们来听音乐 Alone。哇，好难哦，这个。我对我自己的 Lucky 还是比较有信心的，所以这一轮肯定是能扳回一局的。So I want choice Go Go Brothers 哥哥 Lay Hi with me to do one round maybe locking style music. Locking style, yeah. music.就是如果要出率战的话，我们 Lucky 那个需要他们两个帮忙吗？你觉得？还是说咱俩拍就好了？可以。一博有跟我说，哎，你是不是有很多那个帽子？你戴吉吉利你的帽子过来给我。It's me。一博就挑中了这顶帽子，然后他戴上了，还跟他的服装也特别的搭，整个人就一下子 funky 起来了。之前叶老师也帮我编过舞，然后这次算是第二次合作了，挺喜欢叶老师的，所以说想跟叶老师就是再合作一首歌，而且我跟叶老师配合起来也很默契。编排的时候我特别的信任一博，所以我编了一些比较难也比较有律动变化特别多去契合音乐的一些 routine。 呀，哎 Lucky 小时候是学了有一个暑假多的，学过这些基本功在的，所以说就是编起来学起来就比较快了。嗯，完璧だ。ものすごいスタジオ暑かったんですよ。でもなんか二人だけずっと暑い格好をね、さらにこう汗だくなってずっと着てたから、あれはなんやったよなっていう。No。暑いな。二人練習からずっと見てるから、もうすごい頑張ってて、でも相手がやっぱりね、ゴーゴーのレイ君とのやっぱり強敵だから、どうなるのかなってちょっと心配してました。衣服给了我很多力量，给了我很多信心，也是一种。自己给自己麻痹一下了，你知道吗？麻痹一下自己。哎，那个衣服吹干还给别人了吧？もう正直嬉しかったし、でそのわざわざね、自分の洋服ももう汗かいてるのにそれでいいみたいな感じで着てくれたし、もう本当に頑張ってほしいっていう感じでしたね。頑張ってください、レイさん。変な緊張するよね。逆に？逆に。バッチリよ、バッチリよ、息ぴったり。そう、楽しんで。いや、めちゃめちゃ緊張しましたね。那马上就要开始我们第一轮的 battle， 我先来决定一下这一轮的出场顺序。ボトル回すじゃないですか。もう先にやりたいみたいな感じでしたね。逆にもう先にもう今の
緊張。でももうやるしかないんで。翟星隊長这边先出。そのちょっと興奮状態になってる時に、お先にやれるって感じで。看到雷桑出来的时候，还是挺惊讶、兴奋、开心。我又可以对到 Coco Brother 了。Coco Brother 两个人在一起简直无解。我想他们拆开，可能有机会赢。啊，张艺兴队长，哎，你身上这个马甲？哦，我跟弟弟借了一下他的马甲。哦。对，希望这个马甲也可以给我一些力量。然后，他叫雷，我也叫雷，我们叫硕果雷雷。哟。哦。Let's go。Good, good.Alone, you ready? Okay, DJ. OK， 特别精彩一轮。那么接下来太厉害了，张艺兴可以啊，从角度都学了，对对对，角度都学，细节全部学到了。好，接下来大家注意力集中到王一博队长这边。王一博队长，你准备好了吗 ？OK, DJ。真的都是旗鼓相当啊，非常的精彩。真的假的？我们这么多年都白跳了，干什么呀？もう正直、飯尾さんはびっくりしましたね、ロックダンス。我不得不说啊，一博的拉丁跳的简直太好了，张艺兴的拉丁简直跳的太好了。就是作为两个艺人能在 Lucky 上面跳这么好，太神奇了。这回 battle 一星队长没跳 Conf， 他的绝招还没放，我觉得已经很顶了。王一博做那个跳起来指的这个动作，噔噔噔沙，你就这一下，噔噔噔沙，你就这一下，嘿 ，Funkin 的那个味道特别浓，就感觉出来是有练过，练家子，我们喊的是。Judges three.Two, one.
恭喜王一博队长获胜，恭喜王一博队长。那在这里现在是2-2平。I really appreciate them because they actually move with the street dancer. So that's the most beautiful thing to me. I really respect them for that. Yes. 他们有一个动作编得跟我们几乎一模一样，都是 James Brown 分开。这有点小不同的是，我们会加一些律动，然后我们是交叉分开。就我们看到这里的时候，我们两个棒凑过去，我帽子还不小心撞到他了。然后，但一博队长跟我说是赢了。那紧接着就会第一次出发第五轮的赛制。第五轮我们将采用降战的方式，两边呢将从已出战的十位选手当中任选一位出场进行三轮的 battle， 三轮过后一次判罚。他们就有一种，因为他们2-1了嘛，他赢了。如果是他赢，看如果是他再赢的话，就要比就不用比了。Oh my god！ 谁呀？从这边吗？哦 ，popping 吗？对呀，会 popping 很厉害的。那就是他们了嘛，下来了。如果是我，我就让一步给个，是吧？是吧？这样会有奇效，晓得吗？啊，我不知道，有可能三个人，要么布布，要么布布，要么布布，就这三个人选一个。他都站上去了。哦，是吧？好。これは異色。Freestyle 是现场来什么感觉走什么感觉的，然后你如果脑子里存货多的话，你来的感觉就随便用一个存货就好了，所以我觉得波波的东西应该还是挺多的。张艺兴队长 ，Ibuki， 是吧 ？Let's go, let's go！ 啊！波波！啊！所以我们选 Ibuki 的理由是因为他很全能，虽然大家觉得他是个 worker， 但是他非常的全能。他也拿过全能比赛的冠军。爸爸，三轮过后直接判罚，每一轮是45秒。DJ Alone drop the beat。Attack and I stay in prop. Five, four,
상관없야바이그这最后一分究竟花落谁家？让我们来看裁判 judge。3, 2, 1。纯真，料事才真，好酸奶。敢搏出新高，多39%蛋白质，减糖31%，敢拼真实力，真实黄桃果粒加藜麦果粒，料实才真，才是纯真，这就是街舞，等你来 battle。3, 2。恭喜王一博队长获得最后一分，我要把掌声送给我们的 Ibuki。 And I think Bubu was like keep his level whatever the music, and it wasI was feeling it was really more high. Ibuki was good on the funk, working music, but it was difficult for them when we changed the news on music. Ibuki is a very strong dancer. I know her for many years and she still improves. It's never something you have to take in the easy way. You every time try to give 100% and to try to enjoy the stage. And I think I enjoy the stage with her. I really think that it was a very good battle.本当に自分はすごくめちゃくちゃ負けず嫌いな性格なので、絶対に次会ったらリベンジしたいと思います。在这里恭喜王一博队长额外获得我们两条毛巾。街舞精神就是 peace and love， 就是其实胜负都不重要，只要大家有爱、有热爱，然后喜欢舞蹈，在一起交流、学习、互相的探讨。对，胜负不重要，重要的是开心。今天选手整体的实力都非常的强，我跳的也很开心，很舒服，就是 love and peace 嘛，就是玩吧，就是也很好的一个交流的机会。下半场街头争霸挑战赛即将开启，请队长出战队员。收起，黑脸布，人家跟 Coco 一个级别的。韩宇。杨凯，哦，第一季冠军对第三季冠军。Newson， 亮亮，亮亮。
I already knew this was gonna be a crazy battle. 听到名字已经能感受到火药味道了。不管是谁，都得拜拜。哎呀 ，Going to do my best. It's time to battle today. So just good luck, and we're gonna kill it now. Let's do it. すごいですね。如果你想更加精彩的话，再给我来一点尖叫声吧！这场太炸了，太炸了！绝了！我天哪，每个细胞都在那个 up down， 我天！受不了了 Top of the world, you know? Amazing. 就对于我们来讲，这场 battle 已经封顶了。